Hi， 我是 Gwyneth， 今日同大家睇下点样透过财政预算案学英文，又识时事，又识英文，一石二鸟，开始啦！请大家睇完我嘅视频之后，直接去政府预算案网页，自己拣有兴趣嘅 topics， 而且有手机 apps， 也有更多中英文视频，包你英文表达能力突飞猛进。我拣咗预算案演词175至179段，有关幼儿同埋青少年嘅福利，去示范点样用预算案学英文。首先会要找出中心思想，有五段，有五个中心思想，分别是有关 Child Care Centers 幼儿中心、 Neighborhood Support Child Care Project 伦理支援幼儿照顾计划、 Assistance to Pre-Primary Children and their Families with Welfare Needs 有福利需要的学前儿童及家庭、 Support for Divorced Families and their Children 对离异家庭及其子女的支援、Two social workers for each school， 一校两社工。找出中心思想是 DSE 卷 Paper 1 Paper 3 阅读，即场看文件，非常经常需要的。另外用预算案学英文要找 keywords 重点字，这些重点字帮我们理解内容的详情，在我们表达沟通的时候的材料，亦是我们需要搜寻相关资料时候的关键字。在这五段分别有 additional funding 增拨 child care centers 幼儿中心 allocate additional resources 增拨资源 initiative 措施 additional recurrent provision 额外经常拨款 lottery fund 奖券基金 3-year pilot scheme 三年的先导计划，这里 3-year 是没 S 的，因为作为形容词。Phase 阶段 One Stop Support Services 一站式支援服务 Stress Resilience 抗压能力，学习这种技巧都非常有用的。快点去预算案网页 click 去你喜欢的部分开始练习，亦可以重复看回这条片学生字。不要忘记要 like 分享留言订阅和按钟仔啊！我很快会再见到大家，拜拜。